看到肖战粉丝搬空了猫人的一亿备货，不得不承认，如此商业价值真的是堪称恐怖。小飞侠们，你们太可怕了！10点05分官宣把备货抢完，7天的预售你们抢完，现在你们还在下单，我们1个亿的货都没了，工厂的设备加班加点都快冒烟了。这是猫人的主播流露出的感叹。根据猫人铺地广的速度与广泛可以看出，猫人在官宣肖战之前，必定是做了自认为非常充足的准备。而从官宣之后主播的反应来看，猫人所谓充足的准备，品牌方低估了。这位全球品牌代言人的商业价值，也低估了肖战粉丝们的热情与购买力。在南京线下的一家猫人专卖店，因肖战代言后，这家店铺的收银系统因为超负荷运转而出现了故障，从线上到线下，从直播间到实体店，都足以体现了肖战的影响力，也证明猫人的这次选择无疑是最正确的合作。猫人宣布肖战为首位全球代言人后，抖音2天销售2749万，淘宝第1天5250万，淘宝第2天和京东和小红书还有线下门店还都没有计算，难怪猫人官方发出了行业史诗级的成功的盛赞来评价肖战的超高人气及巨大影响力。属于2024年最受欢迎电视 Top 20结果公示，肖战主演的8部剧包揽前8。属于最受欢迎歌曲 Top 20结果公示，肖战的光点断层第1，断层顶流肖战名副其实。近日，泰国 GQ 官推4月版头是肖战，还置顶了封面预告，封面上便写着 There's only one Shao Run， 不愧是经常上市区顶级巨星，海外的影响力如此之大。据了解，继大热中剧《陈情令》之后，多年以来，肖战一直是最受泰国粉丝及观众欢迎及喜爱的中国优秀演员之一。他在泰国享有超高的知名度，中泰互签证后，还有许多泰国人因为热爱肖战而选择来到中国，并去肖战的故乡重庆旅游。不得不说，肖战真的长我们华国的脸面，淋漓尽致地体现了什么是文化输出。你认识的明星中，还有谁能做到如此？